整个人跌坐在地，手足无措。印度飞官双手被人绑住，还遭到众人一阵拳打脚踢。不久之后，血流满面，不仅双手被绑住，眼睛还被蒙起来，一路被俘虏到巴基斯坦军营。My service number is 27981。身穿空军制服，受巴基斯坦军方盘问下，亲口坦承自己是空军中校。影片中的男子据称，27号驾驶米格21战机进入克什米尔巴基斯坦辖区领空，遭到八国军方轰炸击落。砰的一声巨响，被击中的印度战机立刻化为一团火球，犹如自由落体，迅速坠落。印度飞官金机跳伞着陆，但机身被炸得只剩残骸。印巴两国空中交火被视为1971年第三次印巴战争以来最严重军事冲突，双方言语交锋也互不相让。Pakistan initially claimed it had arrested 2 Indian pilots, but later revised that.To say that only one was in its custody. 巴基斯坦声称击落两架印度战机，印度也回呛说一架八国 F-16 战机坠毁，但八国立刻打脸澄清 F-16 战机根本没加入空袭行动。双方互控亲门踏户，情绪持续紧张，连国际航班飞行也受到影响。印度四月就要国会大选，巴基斯坦也面临经济困难，双方其实都不愿意扩大战端，只是领土问题多年来悬而未决，南亚火药库依旧危机四伏。三立新闻陈佩报道。